既然有家长指控讲，某一间国校篮球队后援会请的教练，在教球的期间，哪像讲话拢会甲学生霸凌，所以讲这后援会就甲伊撕掉。结果，这个教练又搁去互学校请做代课的老师。校方就强调讲，是已经有要求教练要改进伊讲话的方式，卖继续观察伊行为。国校的学生穿篮球裤咧耍，不过宜兰县某一间国小煞有家长指控讲，由家长组的篮球队后援会教练在教学的期间用言语霸凌，致使学生身心受影响，唔敢去学校练拍球。因为对上又有几个是原住民的小朋友，他是原住民孩子啊，不会带他们去种菜啦。是，对啊，就是说，原住民体力什么都差啊，不会打球都回去种菜啊。我们把你当一个尊敬一个教练，你怎么可以对孩子造成这种伤害？孩子回来都会说。家长控诉讲，教练利用学生有特殊的身份，甚至用私人的代志，甲学生言语霸凌，亲像讲原住民体力遮尔歹，袂晓拍球就去种菜等等，这款的教学方式，互人是无法度接受。想袂到就尾手，后援会阁因为校巴交接无清楚的问题来改善，学校阁甲这个教练请转去做代课老师，家长烦恼讲，恐惊会阁有学生受害。但是我跟学生讲，我们孩子全部都在学校上课啊，你让他去带低年级的体育课，那我不管你带几堂了，我就是不放心。我每天提心吊胆，我带我孩子去上学，我每天都很害怕。学校回应讲，针对讲话口气伤过严格，甲口舌、屁相等等的投诉，拢向教练纠正，嘛要求要改进甲修正。嘛有问其他的球员甲家长，不过无共家长看法是无啥共款，并不是所有家长拢认为教练教学的方式无妥当。学校会持续观察这个教练转做是代课老师了后教学的行为。我教练在指导学生的过程中有一些不当的一些行为我想学校都要依规定组成相关的一个调查那如果有确实有这样的情况，那就会依相关规定来处置。县府教育处指出，家长指控的部分，而且学校持续来督导，了解这个教练做代课老师感受无下任的情形。另外，这间国校篮球队的后援会，嘛去有家长指控有校巴无清楚的问题，这个部分是属于民事纠纷，后援会内部应该找第三方的公证人来厘清。记者综合报道。